掌声不敢当啊，我们都是在一起服侍神，我是不敢当。不过大概将近，甚至可能大概10年前吧，我们那时候有一阵时间，因为我们那边聚会那时候是早上，所以下午我们常常那边聚会完就来这边跟春荣、跟陆老师、跟好几位去的那时候还在，我们在一起同工了一段时间，我觉得那时间非常的美好。那这一次去 AECC 退休会，看到教会的诗班带领整个营会的一个敬拜赞美，我就为这个教会感谢神，有那么多年轻人，你们带领唱诗歌，我非常的感动啊，有弟兄有姐妹，所以我觉得今天我们看见这个教会在这边成长，也是神的恩典。就像我刚刚跟一位弟兄谈到说，你们这边现在人数比前几年增加，而且好像基督徒也增加，对不对？我们教会也是一样，我们教会大概在3年前开始学生事工，那时候呢，基督徒很少，那我们主要同工离开之后，那新接手的同工就很担心，他说今年有多少基督徒学生来到我们当中，他非常担心，神祝福我们大概将近4位5位的基督徒的学生在我们当中。所以看见真的是神的恩典，很多时候我们自己实在不能做什么，但是靠着祷告，神就希望他的工作。我想先请问一下，当中有哪些是基督徒的？请举手。OK， 我差不多一半一半啊，一半。那今天我们要来看的这段圣经，在约翰福音第8章第12节到20节。如果你们有圣经的话，我们一起来念。我念12节双数节，请弟兄姐妹念单数节，然后最后一节我们一起来念。我这样讲话可以听得到吗？后面。约翰福音第8章第12节。约翰福音第8章第12节，耶稣就对众人说：“我是世界的光，跟从我的就不在黑暗里走，必要得到生命的光。”请你们念第13节。法利赛人对他说：“你是为自己做见证，你的见证不正。”耶稣说：“我虽然为自己做见证，我的见证还是真的，因为我知道我从哪里来，往哪里去。你们就是判断人，我的判断也是真的，因为不是我独自在这里，还有差我的来的父与我同在。”上也记着说，2个人的见证是真的。我是为自己做见证，还有差我来的父也是为我做见证。他们问他说：“你的父在哪里？”耶稣回答说：“你们不认识我，也不认识我的父。这些话是耶稣在殿里的库房教训人时所说的，也没有人拿他，因为他的时候还没有到。我想我们对一些我们传福音常常会问2个问题，这2个问题呢，一般在世界上很难找到答案，或者有很多争论。人从哪里来？人往哪里去？可是实际上还有一个问题，那在来跟去之间，在世上这一段时间，我们人又做什么呢？其实人从哪里来，对我们来讲是不那么重要。除了科学争论之外，对我们已经不重要，因为我们已经在这个世界上。可是我们哪里去，往哪里去很重要。你知道你离开这个世界去哪里吗？因为我们没有人一个人从去的地方再回来告诉我们，所以我们知道去哪里。可是我们如果活在世上，从来跟去之间这一段时间，可以决定我们所做的决定可以决定我们将来去哪里。我们人生中会做许多的决定。我想我们从小读书，你决定将来读什么，读什么科系，中间还可能还有转变。那工作，我做哪一个行业？我的妻子，我选择什么样一个对象？我一个丈夫和妻子。那我当孩子，我们有几个孩子？我们要住在哪里？人做很多很多决定，可是有一个决定对你的一生影响最大呢，就是你决定你一生，你将来去哪里？我不知道你们年轻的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？将来我去哪里？
其实这个决定在什么时候做什么决定，对你有很大的影响。你早做决定，如果选择是一个对的决定，你这一生的话呢，对我们基督徒来讲是一个蒙福的道路。如果你迟做，决定是对的，你还是去到对的地方。可是你不管早做和迟做，做了一个错的决定呢，那很抱歉，根据圣经，你去到的地方是很可怕的一个地方。跟你们简单做一个见证，因为你们很多人可能没听过，有些人可能听过。我的母亲，我信主是因为我母亲的关系。我们家我父亲在1949年带着我母亲，我有6个兄弟姐妹，带着我母亲跟我2个哥哥，2个哥哥，然后就从中国逃到香港，逃到台湾。我母亲那时候还不信主，但是呢，我母亲那是到台湾之后生活非常苦。我母亲家里曾经是在中国是江西南昌是贩卖中药的，全国各地有药厂。她每天在家里面坐在牌酱桌上打麻将，然后有一个佣人带孩子，佣人烧饭，家事从来不用管。到台湾之后生活完全改变，带去的金条很有限，马上就用完了。我父亲在公家机关做事，所以呢，每天自己要烧饭，要洗衣服。要烧饭有煤球，煤球是把煤的碎渣做成一个球，然后刚开始很多烟，烟烧完之后呢，才可以使用。洗衣服是用一个木板，有波浪形的，把它搓。我想你们可能有这种经历，所以而且想到说留在大陆还有2个女儿1个儿子，他们才只有2、3岁，所以每天就流泪，非常非常的伤心。这个时候呢，很感谢神的恩典。如果不是这样一个变迁，可能他一辈子就是生活在那样舒适的环境，不会认识耶稣。来到台湾之后，我们一个邻居是基督徒，是台湾大学的教授。他每个月有一次在家庭礼拜，就像我们这样聚会，但他是1个月1次。刚开始唱诗歌，像刚刚那弟兄在我们唱诗歌，那诗歌很美，诗歌是神用来借着帮助我们，常常诗歌来感动我们的心。然后讲道时听不清楚，每次诗歌，也是我母亲听到诗歌的时候，非常里面就有一种喜乐，就不再忧愁。但是她也不知道怎么去跟那个朋友说，我想去你家，不好意思啊。那有一次台风来了，最近台湾有2次台风损失，造成很大的损失，篱笆吹倒。那后面那位教授，因为他年纪蛮大，就邀请我母亲去他家参加聚会。去了第1次，他就信了耶稣。从那一天开始，他心里面还是有喜乐，有平安。当然，虽然还会想到孩子，可是呢，不像以前那么没有忧伤，没有指望。他在刚到台湾的时候还很年轻，大概是可能是40几岁的时候就信了耶稣，一直到他离开世界90岁，他活在一个喜乐当中。他做了一个对的决定，在很早的时候做一个决定，从他的一生，从那天做决定那天开始，神带领他每一天的脚步。所以今天人生要做一个很大的决定。所以今天我们讲到说，今天读这段圣经，耶稣是世界的光，耶稣是世界的光。这个为什么？然后跟从我的就不在黑暗里走。所以很显然，这句话告诉我们什么一件事真理呢？这世界是黑暗的，是不是？跟从我就不在黑暗里走，就不在这个世界的黑暗里面行走。我想我们对黑暗跟光，我们都很容易理解。像现在外面是黑的，晚上开车容易还是白天开车容易？当然白天开车容易，对不对？晚上开车你的灯只能照在前面一点，旁边看不清楚。有时候你还要用大灯，因为在这康州啊，开车非常小心，有时候突然吹着路来，你要撞到路了，所以晚上开车很困难。还有呢，晚上有些碰到一些什么周末的时候要特别小心，那个醉酒驾车的，路上很危险，在黑暗里面做事情不容易做。刚刚弟兄跟我们分享，就昨天在奥勒冈州发生了一件校园的枪杀案，让我们非常的痛心。一个学术的机构，一个学习的地方，竟然发生这样的事情，而且这不是一次。上次维吉尼亚理工学院在Columbine高中，科罗拉多，
太多太多了。这世界非常的黑暗。在这个非洲北非那边，利比亚那边有很多的难民，他们讲要坐船逃到希望能欧洲来改善他们的生活。很多时候呢，他们要把家里的变卖或积了很多的钱，就把带着这个钱仅有的就到了利比亚的海边，还有很多的蛇头呢，跟他们联络，收到钱你们等着，船有好，今天晚上我们要起航了，先坐上一个皮筏，坐到外海，再坐上一艘船。那蛇头他们不去的，他们自己不开船的，他们把一个导航的一个仪器告诉那个里面找几个人，说你们这就照着方向你们来开船，就一个船常常基本呢800-900个人，便宜一点的在下面，好一点的夹层，付的钱最高的坐在上面，就4月，这可能只是一次，其实很多次的。4月有一次，就他们船开了，结果船在路上的，在地中海里面出了问题的时候呢，就希望求救。大家看到那个有了营救的船呢，很兴奋，大家都往一边一挤，船就翻了，800-900个人只救回30几个人。他们为了要改善他们的生活，他们摆上这一切，甚至把他性命都赔上了。你看这些蛇头赚笔大批的钱，利用他们的生命来赚钱，这世界非常的黑暗。当我们看到很多黑暗的地方，其实那时候我们看到一些比较困难的地方。在美国，你说美国也有很多黑暗的地方，只是我们没有去。我们平常很怕什么？去到一些在哈佛有些地方你晚上不敢去的，很危险的。常常新闻上看到有枪杀案，你晚上不敢去那些地方。不要说这些黑暗的角落，在政府部门，你想他们不黑暗吗？一样的黑暗。政府地方一样的黑暗。白宫是一个，我们觉得是一个很好，一个应该是政府执政的地方。和克林顿在白宫里面做什么事情，我们都知道。一些性的罪恶的事情。在今年的6月26号，美国最高法院通过同性恋结婚合法。晚上白宫变成什么？彩虹的颜色。本来是一个很洁白的一个地方，变成一个彩虹 rainbow color。何等的羞耻的事情！这国家还不到250年，已经从圣经离开到一个去承认同性恋，一个基本上完全违背圣经教训的一种程度。8月的时候，8月12号，天津瑞海公司那个涂层那些危险物品爆炸，我看那些相片，触目惊心，非常难过。尸体有些变得很难看，然后一个大的坑都污染，多少的鱼飘到海边来，岸上来。到现在，你知道真的原因吗？没有人知道。很多时候，一些东西原因都被掩盖起来，因为不想人知道。其实这世界上没有一个人是义的。我们习近平在这边抓贪污，可是有多少人有关系的？没有事情。今天我们人没有，世界上没有一个义人。圣经上说，世人都犯了罪，亏缺了神的荣耀。罪带来这么多的后果，不良的后果。所以这个世界非常的黑暗，到处充满了黑暗。所以耶稣来到这个时候，耶稣在讲这句话的时候，其实前面第8章第1节到第9节有一个故事。那时候有一些法利赛人，他们抓了一个正在行淫的妇人到耶稣面前，说他正在行淫的时候，我抓到他，你们说该怎么样做？因为照摩西的律法，犯淫乱的是要用石头打死的。那男的去哪里？今天抓2个一起抓到，可是男的没有来。第一个，他们没有不公平。如果不是有智慧，不是神的儿子，怎么样来解决这件事情？
我叫他们拿石头打他，他们说耶稣你不怜悯他们，你不怜悯这个人，不打，你不遵照摩西的律法。在两难之间，耶稣说：你们中间谁没有罪，谁就可以先拿起石头来打他。结果从老到少，一个一个都走了。只有耶稣可以问这样的问题：你们谁没有罪？就是我们都犯了罪，只是今天因为耶稣基督的宝血遮盖我们，因为耶稣的宝血洗净我们的罪，我们还是常常言语上这样得罪人，是不是？常常我们的话很快出去伤害到一个人，我们心里一些恨恶的念头，只是今天我们没有做出来而已。我们想到我们的一生有多少对不起人的事情，其实我自己常常有时候在想，真的是神的恩典。我在去年10月退休之后呢，今年1月开始在我们教会侍奉，工作30年。退休之后，这工作是很辛苦和很喜乐，因为有机会能跟弟兄姐妹分享神的话语。其实我跟我妻子经过很多祷告，我们中间也会有一些争执，夫妻之间难免会有争执，但是呢，我们夫妻之间的关系可以在神的里面很多帮助我们。我们在2014年参加恩爱夫妻营，我们学习到怎么样解决冲突，怎么样说一些帮助对方的话。所以今天婚姻当中也有很大的难处，平均每2对夫妻就有1对离婚。本来不是彼此相亲相爱、甜言蜜语的，为什么最后变成反目为仇？因为人的罪在里面。当耶稣说：“我是世界的光，跟从我的就不在黑暗里走。”确实，我们今天活在这样一个黑暗的世界，在黑暗的当中，我们看不见前面的路腰，在黑暗的当中，我们很容易迷失方向。当我们晚上想想看，这一生当中，我有很多地方做的不对。我在这个黑暗当中，当我们生下来的时候开始进入了世界，我们就被这个世界所掌控。在我们认识耶稣之前，我们都服在这恶者撒旦的手下。我们很多时候我们不想去做，可是我们没有办法，因为本来就有罪在我们的里面。因为圣经上说，因为世人都犯了罪，亏缺了神的荣耀，世界上没有一个义人，没有一个没有犯罪的人。当有人说我好好的，我坐在这里，我也没有犯法。当时我今天问你，如果你们中间有一个人没有说过谎话，你可以站起来说我没有说过谎话，找不到。实际上找不到一个没有说过谎话的人，找不到一个心里没有一些不好的意念的人，找不到一个，因为我们犯了罪，所以我们必须要有耶稣在我们的生命的当中。不知道你们中间谁喜欢做燕子？有时候做燕子，有时候清理的时候，你把它石头一拿起来，底下很多的虫就跑，它很怕光，虫马上就跑掉了。很多时候我们的罪就像埋在这石头下面的虫，只是没有把它石头拿开。很多时候我们不愿意来面对这个光，因为这光照了我们赤裸裸的，觉得很害怕。当我们自己把它全部摊开在神的面前的时候，很可怕。我不敢把我很多事情告诉你，原谅我。我觉得有的事情我真的是没有办法告诉你。我们很多做的事情是没有办法向人讲的，但是我们可以来到神的面前，我们可以向神来倾吐。我跟我的妻子结婚了大概26年，然后有一次她常常跟我讲她年轻的光景。她信了耶稣之后呢，又离开了很长一段时间。后来呢，有一次在祷告的时候，再回到耶稣的面前，她说当第一次接受耶稣的时候，当她祷告的时候，她的眼睛里面就是脑海里面就浮现着一幅一幅从前做的不好的事情，全部都浮现在她面前经过。她说就在那个时候，神就饶恕了她一切过去所做的。今天我们信耶稣之后呢，
神不但要饶恕我们过去所做的一切得罪他、不讨他喜悦或得罪人的事情，而且今天我们还是可能有做的不好的事情，他都要饶恕，而且将来我们还没有讲的、还没有做的，神都一笔勾销。这是何等大的一个恩典！当耶稣对那些人说谁能拿起石头的时候，会有一个，因为他们都知道，当他们在这里思想、在省察的时候，就看到说自己里面的罪。所以今天如果还没有，你可以回去，可以在你的一个卧室里面可以仔细想想啊，这一生当中我做了多少对不起人的事情，我做了多少得罪神的事情。这边说从老到少，很希望人家常常说这个老的可能比较知道更多一点啊，从老到少一个个都走了。就耶稣也就饶恕那个妇人，让他不要再犯。耶稣是世界的光。我们知道今天我们行在路上，在黑暗的当中，我们看不清楚，要船在一个黑暗的一个大海当中行走，有人家发明灯塔，照着那个灯塔，他就可以看见那个方向。所以我们人生，我们要有一个目标。那你黑暗当中，你怎么去面向的目标？所以当我们接受耶稣之后呢，这是世界上的光，他给我们看见一个人生的一个目标。在黑暗当中，我们可以看见这个目标。我不晓得你们将来希望做什么，但我从小就很希望做一个科学家，后来慢慢就随着职业有时候身不由己，就做了工程师，做很多年，一直觉得好像对这个并不那么喜欢。但真正我觉得人生当中，如果你真的认识耶稣基督之后，你会觉得与人分享耶稣基督是一个最喜乐的事情。当你看见一个人，他从不认识耶稣到认识耶稣，他的生命的改变，我觉得这样的一个见证是最喜乐的事情。其实我在2001年我就在一次的新英格兰退休会，就像你们上次去的那样退休会上，我说我愿意把我的一生奉献在你面前。因为那一次的退休会，我印象非常深刻，也非常的特别。那一次好像我记得是陈启勇牧师还在。从前我们现在好像都没有说，最后都没有问大家，从前都最后问说，你愿意接受耶稣，或者愿意更多的服侍他，你可以举手；你愿意奉献，你可以举手。可那一次非常的特别，那一次3个篮子在前面，让我们自己上面去选择。我们从前常常会选择中间那个，我愿意更多的侍奉他。但是呢，当我站在那前面的时候，我就没有办法再拒绝。我说我从前常常选中间这个，但是我愿意来服侍你。那是应该是2001年8月12号。那之后呢，9月11之后一个礼拜，9月18号，我就被 lay off， 被裁员了。那时候教会牧师说你赶快去读神学，我实在没有信心。我说，第一个我没有工作，读书还要钱，我怎么去养家糊口？我真的没有信心。一直到2012年，我们去参加一个南非的短宣队，在短宣队的最后一个晚上，我们是礼拜一要离开，礼拜天晚上我们有个聚会。那礼拜六，我们教会有支持的宣教士说，你们出去，每个人找一个石头，因为启示录里面说，神要给我们新的名字，就是你自己不能的，神要给你。那你想想看，你要神给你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名字？那我们要这个附近，我们一群的出去散步，就一面低头找石头，一面想说我要神要什么。那我们就捡了石头回来，我一想，我最不会安慰的，因为我个性比较内向，我太太常常说你怎么不会好好听人家讲话？她很能听别人讲话，有时候可以1个小时听别人跟他讲话。很多时候我们给人安慰并不是要给他出主意。当有个人需要帮助的时候，你就坐在旁边慢慢听他讲，他把这些话先讲完，他就很舒服。他不是要你给他任何建议，很多时候他不要，他只要你一个人来听。我说我不会安慰人，我说我要成为一个能安慰别人的人。那礼拜天晚上，我们那个宣教士为我们准备了很丰盛的晚餐，有那个牛排，点了蜡烛。吃完之后呢，我们这一批短宣队员围在一起，分享自己的名字。轮到我的时候，我希望说安慰着 comfort 着。当一讲完之后，我就泪流满面，想到我当初在2001年奉献的光景。我说第一个，
我不配服侍你。你是那位又圣洁又尊贵的神，我怎么配服侍你？第二，我说这条路走上去是不能回头的，这是不归路。然后呢，他在那个宣教士在之前跟我们说，你要给任何人一个礼物，你可以先准备好。所以呢，他就拿了一件 shirt 给我，是一种什么麻料做的一件短袖的衬衫。他说这是当初他在就是在东南亚某个国家，人家给他是给牧师的，他就给我。我很奇怪，因为他不是临时拿出来的。他礼拜一早上就问他，我就问他说：“你为什么会把这件给我呢？”他说他在2天前祷告的时候，神跟他说，他要这个人要牧养的教会，所以神借着这位宣教士给我很清楚的一个印证，所以我们才在去年放下工作。他中间还有其他细节，然后今年我出来全世界服侍。其实人生要有目标。我从2001年开始，虽然我那时候愿意去做，可是呢，我还很害怕。可是在这当中，将近11年当中，神帮助我，神预备我，然后，所以我从2007年开始在神学院读书，半工半读读了6年，终于在2013年完成。人生要有目标，不管你是做哪一个，今天神并有说不是说每一个人都成为一个牧师或宣教士，我们人生有一个目标，这个目标是建立在你为着自己的利益，还是为着神？如果今天我们接受耶稣之后，神会把一个很清楚的目标，人生的目标放在我们的前面。因为这世界上有很多人，他们人一般什么？为着钱，为着权，为着名。但今天我们人生在世非常短暂，如何在这短暂的时间当中，你所做的能得到有永恒的价值，这个是最宝贵的。因为人生过去，时间过去不再回来，我们怎么样利用这有限的时间，我们做一个很智慧的决定，做这个决定使我们将来我们可以得到一个永远的一个福分，一个永远的一个生命，这是最宝贵的。你早做这个决定呢，你早早得到好处。就像我的母亲一样，她很早做了一个决定，以后呢，在我高中第3年的时候，我的父亲过世，他们从来没有工作过，后来就靠着我们租房子，也就让我读大学，然后我来到美国，介绍来到美国。他把这一生交在神的手中。当他做这个决定之后呢，神负他完全的责任，神带领他每一天的脚步。我看到很多基督徒有很美的见证，信耶稣之后，你的婚姻交在他的手中，你的工作、你的事业交在他的手中，更重要，你的儿女也交在神的手中。就是今天长大了，孩子长大了，我们管不着。我女儿现在在读博士班第2年，她喜欢什么？攀岩。我很担心哦。我说攀岩太可怕了，我没有办法。孩子大了，我就为他祷告。你看校园这么可怕，我们就为他祷告。我们把我们的儿女交在神的手中，这是外面身体的，更为他的灵魂。他每天他怎么样生活，我们为他祷告，希望他在教会找到好的团契，好的属灵的伙伴。我们更是为儿女祷告，说主啊，你如果要使用他，我愿意把他奉献给你。因为把儿女交在神的手中是最稳当的。我们没有一个人对我们的工作有把握。我今天做，我没有把握说我还能继续做下去。但这一切，当我们信了耶稣之后，神带领我们，给我们清楚的一个目标，带领我们每天该行走的一个方向。在黑暗里面走路，有时候你会跌倒，碰到一些东西你看不见。但是呢，当有耶稣的光照在我们的路上，像诗篇讲的，他是我们脚前的灯，路上的光。他每天带领我们，说耶稣他来，我是世界的光，我们跟从他的，就不在黑暗里面走。那个世界太可怕了，充满了各种污秽、罪恶。很多时候人在这个江湖，叫什么身不由己，没有办法，人活在这个世界没有办法。所以今天这段圣经告诉我们说，耶稣是世界的光。我不晓得你们这一生当中的人生经历是怎么样。
我们人生有的人有起伏，有坎坷。我在读神学院第1年的时候，我们有一堂课叫灵命成长。灵命成长的第1堂里面有一个功课呢，就是要写我们的人生的一个旅途，就跟大家分享，就是到那一天为止，你过去的呢跟弟兄姐妹分享，说你从生下来之后，你家庭有些什么变迁，你学习你有一些什么样的家里是大的事情，我觉得很有意思，因为我们这样分享之后呢，我们的课同上一堂课的弟兄姐妹就关系就更加亲密。其实很多时候我们常常彼此见面，嘘寒问暖，可是我们真的了解他有多少？就是我觉得很好的一个方式，就是我们分享我的人生的一个经历。我们教会有个弟兄会，我们弟兄会也是每个月聚会一次，那每次有2位弟兄分享他的人生的经历。分享之后，我们就知道怎么样来帮助他，也看见当在有什么困难的时候，或者是我们要怎么样来去为他祷告。因为很多时候，当我们在写这个人生的旅途的时候，我会想到说，过去实在满了神的恩典，很多时候不是我自己能够走过来的。当我父亲过世的时候，我在高3，那时候我心里非常难过，我不晓得怎么样准备考试。我们知道在台湾的时候大学是要考试，我不知道怎么准备，我每天在那边准备，可是成绩就越来越不好。我刚考上大学是一个很不理想的学校，私立的中原理工学院。我那时候刚放榜的时候，好几个晚上我睡不着觉。我说为什么我去到那里？我不愿意，我不甘心去到那里，我真的是很不甘心。在我们人生当中有很多的困难。那时候私立学校学费比较贵，我还记得那时候在1972年的时候，我们大学第1年是用什么？你们中间很多人没有用过计算尺。后来呢，计算机就发明了。最早发明计算机的时候，就像我们现在大家送给小孩子不要的那种计算机，只是加一点乘除很基本的。当然我们工程还多一点公用，知道多少钱一个？和$100一个。我说我一直跟我同班同学很多人都有了，然后我拿计算尺，他们拿计算机，很快答案就出来了。我说我怎么跟他们竞争？我一直很想，那我母亲就忍着心给我买了计算机。那时候我们生活非常的苦，可是呢，有耶稣在我们生命当中，我们有满足，有喜乐，神也带领我们一直到今天这个地步。我母亲一直活到90岁，当她离开的时候，她在加州，我在东岸，那个传道跟我说，她脸上看不出来，就像睡着了一样。所以我们人生当中要做很多选择，你早做选择，迟做选择，做错误的选择或做对的选择，对你一生的结局有很大的影响，我们人常常想做事情，可是这世界不在我们掌握之下，我们没有办法掌控，明天不在我们手中，今天最重要，把握今天这个时间，做一个正确的选择才是最重要的。昨天没有办法，已经过去了，昨天不属于我们的，今天属于我们的。可是呢，世界的王撒旦常常说，没有关系，再等一下，明天再做选择。我们谁能知道明天在我们的手中呢？我们没有把握，明天下面会发生什么事情，我没有把握。我们那时候在康州有新港那边聚会，刚来到这个在这边聚会的时候，有一对夫妻来查经班很久，好多年，问他要不要信主，还等一下。就有一个冬天，他们在回家的路上，在下坡，车子打滑，他先生带着儿子，所以很大的车祸，车子全毁，可是人没有事，感谢神。他只是受了一点擦伤。后来他的妻子带他去看那个车子的时候，没有办法理解，说把它放在什么样的位置会不受到伤害，真的找不到合适的位置。这是神的恩典，神保守他，因为我们知道下面发生什么事情。他那个时候呢，他赶快打电话给教会牧师说：“我要受洗了，我接受耶稣。”
人常常说，人的尽头就是神的起头。很多时候人生当中，但是也有弟兄姐妹来教会看到1、2次就信了耶稣。我就像我母亲，她就是很典型的例子。她听见诗歌有喜乐，她说我要这样一个宝贵的救主在我的生命的当中，我要做这样一个选择。在这黑暗的世界，我们人常常没有办法做我们自己应该想做的事情，因为这黑暗笼罩着我们，黑暗笼罩着我们，这黑暗太可怕了，这个世界上罪恶太可怕了，这实在是一个罪恶的世界，到处满了邪恶的事情，每天新闻上都报道一些让我们伤心的事情，看见环保很多地方污染多么严重。今天有社会的制度，有道德的标准，可是没有一样能约束人的心。人的心是不受这些约束的，人的心是愿想做什么就做什么。唯有当耶稣基督生命进到我们里面，才能约束我们这个。今天无论是中国也好，非洲也好，任何地方，我们需要耶稣基督在我们的生命当中，需要耶稣基督来掌管这一切。我们要把我们的主权交给这位为我们死在十字架上的耶稣基督，我们要把我们的主权交给这位创造天地的主，因为他知道什么是对我们最合适的，他知道我们的需要。在有一次有一位人讲一个故事，我觉得蛮有意思。有个国王有3个儿子，那国王说：“我到底这王位要传给哪一位呢？”这3个儿子给他们出了一个考题：我给你们一人一袋银子，一袋金子，你们去拿这么一个房间，你们去买东西，谁能填满的最多，谁就是继承王位的。那你们会怎么做？买什么东西？如果给你100两黄金，你买什么？有一个呢，很大的屋子，一个仓库，他就花了钱去买了很多土，他的土很便宜。好，那天叫大家来了，我就把它买了这么多土，堆了这么多。那第2个儿子呢，他说我去买很多稻草，稻草很轻又便宜，更便宜，堆得更高。第3个说再等一下，现在黄昏等天黑，到天黑的时候，他把他的父亲带到房间，他说黑的啊，他买一支蜡烛点燃，整个房间都照亮了，填满了。今天我们的人的心呢，就像那个很大的房子，很深，很多的隔间，很多的困难。这个心呢，世界上的东西填不满，你再有钱，你再有权，再有名，都填不满你内心的空虚的地方。这些空虚地方，很多时候我们别人进不去，一层一层的深锁着，把那些压抑的事情藏在里面。你看这个世界上一种病，忧郁症很普遍，不满足、忧郁、担心、忧郁症。人的心非常深在里面，但是呢，只有当这光一层一层的照进去，当耶稣基督的生命像这光进到我们生命当中的时候，它可以照亮这一切的黑暗。我不晓得你们是不是愿意来思想这样一个问题：在我生命当中，是否还有许多阴暗的地方要被它来照亮？我是否还有地方我是关着的门，不让耶稣进去？很多时候我们愿意邀请耶稣进到我们的心中，就像进到我们家里的客厅，卧房不能进，卧房有太多不讨他喜悦的东西。客厅你看，你在耶稣在我们生命当中做客人，耶稣要做我们生命的一个主人，他不要做客人，他要进到我们的卧房里，他进到主卧房，他要做我们的主人，他要我们把我们的一生交在他的手中，他要做我们生命的主。还有我们把这一切都交在他的手中。其实没有一个人能这样帮助我们计划我们的一生，除了这位创造，比如说我们的主宰，除了耶稣基督之外，唯有他能帮助我们解决许多各种的难处。我们的婚姻当中不是没有难处，儿女相处当中不是没有难处，工作上不是没有难处，可是我们可以
向这位神来祷告。神啊，求你帮助我，求你告诉我，我前面的道路应该怎么走。很多时候走到前面不明白，前面路途不清楚。我从前做的公司是一座水泥的大楼，有很多中间有走道很高的墙，所以有时候会走十字的路口，很高的墙。那怎么办呢？我觉得那个设计的人很有智慧，他的上面装了一个凸面镜，所以你走到那边的时候，就看到那边来的人，两边有没有人。如果没有这个镜子的话，我这样走，那春龙从那边走，拿一杯咖啡一撞下去，那后果不堪设想。他设计的非常有一个镜子在那边。我想到说，很多时候在我们人生的道路当中，我们不晓得前面怎么样。当我们走在一个十字路口的时候，我不晓得怎么样做决定的时候，我们向上面仰望，抬头向神来仰望。他要指示我们前面的道路是什么，他要告诉我们什么是当前的道路。我们人的智慧很有限，我们常常以为人定胜天，人能做一切事情，是我们人是何等的有限，我们看不见。我们的眼睛实在是只能看见，只是有限的，我们看不到。我们灵里面，我们身体里面，我们可能身体外面看起来很强壮，可能我们灵里面非常的贫穷，灵里面非常的饥饿，灵里面是毫无办法。我们需要这位创造我们生命的主宰来帮助我们。我们愿意要这个圣灵在我们里面常常提醒我们，什么是该走的路，什么是当行的道。我们需要靠耶稣。我这一生当中如果没有耶稣，我的婚姻不会像今天这样的情形。很多时候，神在我们婚姻的当中帮助我们。我们常常形容婚姻要有三角形，夫妻跟神。如果我们都向神靠近的时候，夫妻之间距离就会缩短。当我们两个都远离神，中间距离就远。我今天在侍奉当中，若是没有我的妻子在旁边帮助我，不可能侍奉。但是我们的侍奉当中更重要的是，神在我们的生命的当中，神在我们的婚姻的关系当中，神在我们的亲子的关系的当中，神在我们跟弟兄姐妹的关系的当中。今天教会是一个大的家庭，在这里彼此的相爱，彼此的扶持，彼此的建造。所以在这黑暗的当中，耶稣是世界的光，他也要成为我们生命的光，照亮我们心里面的眼睛，让我们看见什么是他所喜悦的事情。他要照亮我们里面的眼睛，心里面的眼睛。我们肉眼很多时候有限，但是我们心里眼睛，我们是很明白的。今天我是什么样一个人？我相信那个在奥勒冈州那个很年轻的人，26岁做这个事情，因为他心里面有些东西他没有办法对付，他没有来到耶稣的面前，他反而对耶稣是一个仇视。今天很多的人知道耶稣，可是却不愿意来到他的面前。那第8章前面讲到那些法利赛人、那些文士，他们知道耶稣，可是他们不愿意来到耶稣的面前，他们不愿意来到面前。各位朋友，今天我不知道你有没有愿意做这样的一个决定。我们人生当中这一条路，我想可能还有10年、20年、50年、60年，但是你做越早，做一个越正确的决定，你可以享受跟弟兄姐妹、跟神一个很美好的关系，让他带你一生的脚步，不需要自己的跟操劳。但这个决定你必须要自己来做，这个决定对你一生我相信非常的重要。让我们知道我们有一天去到什么地方，有一天去哪里很重要。我们今生所做的决定我们将来去哪里。我们早做决定，我们不但知道我们去哪里，而且我们享受从做决定那天开始，一直到那天我们去见到主耶稣那时候为止。所以这非常重要。我希望你们好好考虑做这样的决定。下面我们一起来祷告。天父，谢谢你的恩典，借着你的话语告诉我们说，耶稣你是世界的光。耶稣你要做我们生命的光，因为我们这世界何等的黑暗，我们不晓得怎么样行走。但是当光照在我们前面，我们就知道我们什么是我们前面的目标，我们前面的方向，我们该怎么样走这条人生的道路。因为你要做我们生命的光，要带领我们生命的道路。所以我们谢谢你这样宝贵的恩典，
我们当中已经接受你的，都能体会到这是何等奇妙的恩典。就像孩子自己这一生当中蒙了你的恩典，孩子的母亲也蒙了你的恩典，他的一生从没有后悔过。他一生走在你的道路当中，虽然有崎岖、有坎坷、有不顺利，但是你都带领我们走过。主，我们感谢恩典。为着今天晚上在这里还没有接受你的孩子，求你这是自己的灵来感动他们。我现在问一下，当中若是今天你愿意接受耶稣基督成为你个人的救主，成为你生命的光，你可以举手，我可以为你祷告。不晓得当中有没有人今天愿意做这个决定？我们一生当中要做一个决定，这决定非常重要，它影响我们的一生。而且越早做这个决定，越能享受跟耶稣基督这样美好的关系，让他来带领你一生的脚步。我们读书非常辛苦，将来工作，这前面的道路，我们可以自己计划，可是我们可以把这个道路交在永生神的手中，让他来带领我们度过。主，我们求你，这是帮助我们当中，若是还没有接受你的，主，让你的话继续来帮助他们，也能够继续的带领他们前面的道路，也盼望他们继续来到这里，一同来更多的认识你。我们求你祝福他们当中的每一位弟兄姐妹，跟今天来到这里还不认识你，还没有接受你的，我们求你继续的赐福保守，纪念这个团契，纪念这个教会，让我们祷告感谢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。